《蝶恋花》，宋·欧阳修。小院深深门掩呀，寂寞珠帘画阁重重下。欲尽尽烟微雨罢，绿杨深处秋千挂。复粉狂游犹未舍，不念芳时眉黛无人画。薄幸未归春去也，杏花零落香红谢。这首词的意思是说，深深的小院关闭起大门，画阁上珠帘一重一重地放下低垂，要到寒食节了，微微的春雨停了，那绿杨深处的秋千直直地悬挂着纹丝不动，傅粉人发狂似的去游也，还未舍得放弃呢，就是不想在这大好春光时节没有人为我画眉。薄幸郎不归来，整个春天都过去了，你看杏花已经零落，香花亦在凋谢。